我们第4题，他说有 m1 克的0度C 的冰加 m2 克100度C 的水蒸气啊，那 m1 比 m2 的数值跟那个温度的关系为何？好，那 m1 克的冰它有多少热含量 ？m1 乘以-80，冰的热含量是-80，加上 m2 克的水蒸气是100，再加540，这是气化热。这个等于多少呢？我们假设它是全部变成水，那全部变成水的话就是 m1 加 m2，乘以这个温度 T，这个 T 它是介于多少呢？介于100，跟那个0之间如果超过100的话，那是全部如果超过100的话，那温度是100度C， 然后是水跟水蒸气共存的。如果它温度小于0，用这个式子算出来小于0的话，那就是冰跟这个水共存，温度是0度C 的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算这个端点，这端点是全部是100度C 的水。那如果全部是100度C 的水，那 m1 跟 m2 的关系是多少？这个把它带100，那就是-80这个如果是100的话，那 m1 移过来是180 m1，会等于多少 ？m2 移过去，减掉100，就变成540 m2。这个时候是全部是100度C 的水，m1 比上 m2 等于是540除180，83243倍。就是3的时候，温度是100度C 的，全部是水。如果这个数值也就是说 m2比那个 m1 大很多，当它小于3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是100度C，冰不是那个水蒸气跟水共存。当它是0度C 的时候，0度C 的时候是0度C 的水，我们带0度C， 这个时候是全部是水，是0度C 的水。那这时候是多少？就是80 m1 等于640，这个是 m2， 那 m1 比上 m2等于80/640，88的是8倍的时候，8倍的时候温度是0度C，那个比8倍更大的话就是冰水共存。中间这一段的关系就是满足这个关系那 m1 移过来 ，m1 T 加80，等于多少？我把 m2T 移过去，m2 这是640，减掉 T， 那 m1 比上 m2这个是多少？640减 T， 除以80加 T， 应该是这样一个曲线应该这样的曲线。所以答案应该选1这一题答案应该选1。